家我看到没啊？哦，来30。等下哦，等下。等我姐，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。我有留无？啊，等我姐。哎，我甲老鸡水。我已经看有留啊。我再看书啊。好，再个几隻啊？等姐，34。等姐啊。来了。我再看书。有书吗？我刚好。没有了。今已经炸5箱啊，今炸5箱啦。那个下礼拜就正常。我就够归位，够归位干。中秋的啦。来那个归位。哦。对对，然后阿够加咩？我不知道，喜欢被黑风。最后一箱了。关系还好，我妈肉类准备很多。你今日伊个干妹妹我来讲嘛，你去外口问看卖，有行情的你去外口问看卖啊，这边赚。你去外口行看卖啊，你20钱10看卖啊。一只行到偌济，妹妹，现在行情超过100。我一罐准100，2尾买200，将几尾将4尾，将6尾，要食人个水听，将6尾哦。一罐100，6尾600，要食300了，300块300。300啊，杨姐，2位。来，一个。 2尾啊4尾啊2尾，300了。那将2尾将4尾将6尾啊300了，300块。300块啊！那将2尾啊将4尾啊将6尾啊，一包油也俾你5-6块买4块好。这个干姐。 300了，300块300。好，这个落去3个。2尾收钱收钱，然后帮你包。好，干姐啊，落去啊。好。我带我看回来。那我也饱了。台北去。我也饱了。对，我们这边整个烟雾弥漫，因为旁边那个爆米花的烟雾都飘到这里来。好多一堆啊！好香哦！玉米浓汤那种爆米花的味道。然后现在300了，300块，鱿鱼的干3包300，哎妹妹，一包是2条，2包是4条。来啦，鱿鱼的干鱿鱼，用虾的用这拢好食，用炒用豉拢好食，将几只将2只将4只。哎呀，将6只，哎，今早3箱哦，卖了剩这尔。我这只300了，300块3包300。来，好，下面一个，下面一个。来，干姐，这个。来2尾啊4尾。 来，2尾我下面这系300，6支300块3包300。300油烟我下面这系3包300，300拢有啊吼，来，谢谢。好，这2包油烟。啊，伤济啊！无要紧，妹妹，我讲我剩这尔，无要紧，恁兜一个小家庭，将2尾，来将4尾，小家庭无要紧，我批量将4尾200了。来，这200。啊，将2尾将4尾啊200了，2包200。来，将2尾将4尾啊200了。拢收啦，将2尾将4尾啊200了。2包了，这2包200。现在买票。啊，将2尾将4尾啊200了。我看过分。我看过分。加。然后下面这200了，200块，200小家庭200，小家庭200，我有了哦，这是刚才你拿收起来，然后归我下面这。这里。这钱了。多话要归一干。好，收起来，等贵了。来归位无啊？归位起来，请起来。啊，将一地啦，我看行业稍微超过300，几遐？你家要真归位，要行归位，人给挑啊。 保证油脂很多啊，香沙的，香沙的，我看到了，香沙的。我行业300，妹妹沙的俾你900，听好啊！要食人家卖请卖800，500了500我。啊500块，全家拢无啊，确定哦。好姐。啊，注意听，这个够你啊，这个够你啊，这个够你啊。将几地？将4地，上天钱的。听好哦。 加4地卖你500，一地偌地120块，有够俗，妹妹中秋节快乐！1、2、3、4、5、5人家300了，300块，哎呀，300块，300，上我姐3，我这2个看球。无啊，那边有。过来下样来。我这香鱼，它1够完了。香鱼。 1够完，跟罗会请你。香鱼，罗去准备。啊，够黑啊！香鱼毛啊。 嗱，你家要烧落去遐紧的，真正无啊！因为我烧落真正有够贵，咱金啊，将1尾、将2尾、将3尾、将4尾、将5尾、将6尾、将7尾、将8尾、将9尾，先提钱300了。来300块，300了，300我提起来。来3尾予你，4尾予你，5尾予你，6尾予你，来7尾予你，来8尾予你，来9尾予你，我下面这系300好300。块啊！来1尾、2尾、3尾，来4尾。 来5尾，来6尾，来7尾，来8尾，来9尾，我下面这系300了，300块3包300。来，大哥姐。
来2尾啊、3尾啊、4尾啊、5尾啊、6尾啊，来啊7尾啊、8尾啊，来9尾，我想要这3包3包。来3包。我有吗？看看我们有香鱼。应该没有。没有，看一下，进来啊，这他进来。没有，这个没有。哇，来落来。来这里。 1尾、2尾、3尾啊、4尾啊、5尾，小猫姐想要进来872、170。来870了170。来这。来。香鱼没有了，香鱼有完售了。来，下面来这鸡肉贡丸的。我这后边点下面我来讲一下，这包一定爱买哦，恁全部人一定爱买，现在这包要求好食。你哋爱看的啊？这包要求好食，吃啦，妹妹，这包我讲你有花买袂着。听好啊，我一包上过看台梨啊哦，注意听，酱2包，免5包，好袂？好啊。酱2包，2包了，2包2包。200块呀！酱2包了，2包2包。好来，一包酱2包，2包了，2包2包。那酱1包啊，酱2包啊，加个一个两个。快那个结婚上看结婚啊！上包一个人个无啊，上包一个人个无啊，2包。来回去。来加个一个。无啊。无啊。没有了，美女，不好意思。哦，对。你今日回去还是遐紧的哦。听人家咧讲出来了。 10包飞机包退钱啊！这包5斤，5个人价，卖3000，卖2000，卖妹妹，卖300，卖400、500，这包5个人价，100了，100块一包。100块。来，3个4个啊！3个4个，美女这边6个，7个，8个，9个，10个。对。我3个。上尾2个。10个，11个。上尾一个。我3个。上尾一个100。几千吗？ 来啊，这包我领啊，来啊，这包我慢慢收啊。过来，这样。包5包，包5包，过来下一样来。哪个要啥？虾子。我们要黑啊要。来，下面来黑啊。来，黑啊，下面进来。安姐。 要洗干冇？1000块好不好？拿这种的呀，好。啊，这样黑暗看见，黑暗点啊，来床了。你要洗尾啊？洗尾无啊？靠腰中秋节你若洗尾，真的是哦，你们真的是哦，干嘛嫌？迄钱我讲趁来就要开，真正我袂爱骗。钱趁来开，唔要食较好诶，中秋节。 一年一届中秋节尔，我要点鸡啊！一年一次烤肉。不是讲我叫你买大尾，妹妹，我讲实在，这是我大尾卖你的价钱，就是咱 CP 值上悬的啦，真正呀。啊，你大细尾你要食细尾，赶紧没有关系。来，注意听，你今日细尾海白人的身体钱，这里300了，300块。300块啊！来300了，3包300。还有一个啊！来300了，没关系，3包300。5包当然要收哦。 啊，加一个，好，包收，包收。蛋姐，卖西瓜，我2无够。等一下。什么大只，大家都要吃。好，干酒。啊，来过来，好啦。要几个？啊，一个。我要看钱。你看一个嘛？还要收啊？看一个，你看一个嘛？我无欠嘛。来，我加一个。无啊？这边两个。 这边一个嘛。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。一先可以切啊。生气气。买大只啊？你买大只？买大只的啦。细只就歹食，你要买细只的，你死只的。过24要中秋，你搁咧买细只的。啊，这我跟你讲，你买几只？我只系家人哦。你食未完啊？你食未完啊？哦，伊食未完。哦，哇！你是变态！这个好啊，我这是变态。来，上尾一个300来。大家。退5个。不要少。来，妹妹来，我问一下，要食大尾抓手？细尾食袂落，要食大尾，要中秋节讲实在，毋是讲我硬要叫因杀啦，袂要叫因买大尾啦，毋是讲这客我甲你讲一下哦 ，CP 值最高，真正本钱咧烧送，你唔买这款，我毋是我都爱带。真的是很大只，都是超大只的，迄大细尾看差这的。注意听啊，你今日海北人嘅，我今日炸15箱。 春家俩无啊？ 15箱，好，这1、2、3、4、5没有了，我看一下无啊，听好啊。
外口一颗用称的，迄冰落去称，上无跟你开偌济，上无一颗哦，上无45以上。我这个讲，我没有给你退冰。你今要几颗听好哦，一样一颗，准一颗偌济是一颗400了啊，两颗偌济到800，先提钱，注意听，一个人2盒，不要卖1盒。真的便宜给你们，一个人2盒500就好，500。来500一个，我包大尾哦，500了，500啊，香鸡块，来这个一个，香鸡块，恁家人可以听好哦。各位听好，恁家有买我黑的人给，这个一个，只要有冷壳，只要糊糊，只要肉好无好食，无甜做你寒体是拢无要紧。我真正是本一个卖你的。来这一个，500了，500。我这目前为止看过人卖上俗是啊，1个35啊，上俗的啦。然后什么价500了，500啊。少我的，你什么价500了？海白价500。你要原味还是？来500，我什么价500？500我什么价500？海白虾我什么价500？海北500。海北500。但抖音跟脸书不行，因为我们有出来，还有拍那个脸书跟抖音，而且我们没有固定拍某个人这样。我跟姐姐推荐鸡肉薄饼。所以你要记录这么多1,000然后大叔今天没有，1、2、3没有了，像推荐的，像推荐的。姐姐，要求好价免抓。1包。无啊，1包。没有，最后1包没有了，注意听好，1包10袋，我好就是50块，10袋卖你500，变150了150。来150，来一个。无啊，1包最好价。没有了，姐姐没有了。来，我送嘛，送的。我将家过去。大地水有，来我这边讲所以。这个什么价？新台钱15块，可以。拿钱，拿钱，老票、高票、8票、7票、6票、5票、4票、3票。我交，丢啊！